云姐半山最新消息，就在国栋家呀，走，我带你去看。大家好，我是雨琦。所以这个公寓的 location 就是在云顶半山这个 Petrol 油站还有 Starbucks 的正对面罢了啦。所以如果上山的人经过，都会看到我们的site在这一边啦。我现在站着就是云顶半山这个大爆料公寓的这个site的对面啦。你可以看到这个地啊，它是总共有60个acre 这样大，然后过后它就相当于60个足球场这样大的一个地啦，你现在看到的只是一部分罢了，后面的话还有还没有开发的话呢，还有更大的。所以我们这个 master plan 呢，它除了有公寓以外啦，还会有店面啊、shopping mall 啊，还有 indoor stadium。这个 indoor stadium 呢，它就好像那个 Bukit Jalil 那个 indoor stadium 的，可以举办很多大型的演唱会啦。所以我们这个公寓它会有一房、两房、三房，价钱是卖这三。它是很便宜，真的很便宜，我带你去看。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云顶半山的这个市场价格啦。说这一个就是我们现在这个云顶半山的那个公寓，它是两房卖着700多千，三房的话它是卖着800多千起的。说另外的话就是要看月租的那个价格，就是两房的话是3300去到3500，然后过后三房的话是大概是3800去到4000之间啦。然后我们云顶的话就是做旅游景点区嘛，一定就是要看那个 Airbnb 的那个价格啦。我们这里啊，就是给到你的就是2023年2月份最新的那个价格，一晚租这500多块。所以如果说 example 给你啦，一个月出租大概10天的话啦，大概是5000多块了的。而且我现在推荐给你的嘞，就是云顶半山全新的公寓，它的价格就是比刚刚看的还要更低，所以你赚的比刚刚的那些公寓来得更高。我们的这个公寓已经是开始预售了的啦，它是云顶半山最值得你投资的一个项目。所以它的那个 booking fee 是5000块，然后有什么想要拿更多的资料的话，欢迎联系我，我是一齐，先到先得哦。